职乐天桃园周末举办辣年糕趴，请来韩职乐天巨人七位啦啦队员以及传奇团长赵志勋，现场气氛相当热闹。其中受球迷瞩目的乐天巨人啦啦队队长木纳金一头飘逸长发引起球迷行注目礼。其实木纳金高中时期就以职业啦啦队出道，当时的他以甜美笑容席卷各大球类的球迷，之后陆续担任过韩国职业棒球队 SSG 登陆者以及韩华英的啦啦队队长的他，由于长相甜美，与女团 Wonder Girls 成员绰号馒头的安昭熙颇为神似，加上舞技精湛，也成为 IG 上的知名韩国网红。这次在台受邀应援引起关注，不知道木纳金有没有机会加入中职球队，成为来台韩援的新战力呢？让我们拭目以待吧。